尴尬吗？会尴尬吗？问问两个人看到彼此这么近距离看到彼此的感受有什么样的转变？还好吧，没什么转变啊。对啊，是啊，差不多。这么近距离看到彼此，真的很惊人哎！你依然是当年的小旋风，我都跟你小旋风了，你真的好幸运啊！有网友说你们是最佳情人搭档。这个我们小时候，对啊，这小时候的事情了，对呀、啊。小，现在两个都快100岁。要说20多年那梗，感觉要被盘包浆了啊！如今呢，林心如和林志颖呢都各自成家有了小孩。如果说俩人能够再结缘，那估计就是孩子们的娃娃亲了。不过让人意想不到的是啥呢？林心如这个前任和现任联系的非常紧密，两家私下也会聚餐。现在你看，跟那个霍建华的联系比跟他们频繁多了，太多，他们每天都会。早安的那一种，不发长辈文吗？差不多了啦。霍建华喜欢吃东西，他在拍他吃他什么，那我要吃什么，你就会误传。谁说前任不能成为好朋友？只要你让自己的前任和现任处成朋友。其实当天的林志颖的老婆陈若仪啊，也是全程在看，美其名曰是来探班，其实是怕俩人旧情复燃吧。啊，不过呢，最后几个人一起合照，应该是都比较坦然面对了啊。当然，最敢问的还是侯佩岑呢，成为记者的最强助理。台上，你们一下场，你们一下场。喂，谢谢大家。喂，万万明星那是真的敢说，所以侯佩岑是不是还存着周杰伦的电话呢？啊，其实呢，这些问题看起来有点尴尬，但是对明星来说，那并不是什么大事儿，毕竟曝光度和话题那才是关键的呀。